let you go.怎么样了，小妹妹？刚才哥哥以为坏人偷看呢，一不小心给你踹水里了。一会儿啊，哥给你弄身干净衣服啊。哎呦，哎，你说说啊，是不是挺带劲的？像这样又白又嫩的，可真是不好找了。我要。放了我吧！啊，我什么都没有看到，我什么都没有看到，我就是来捡道具的，我不会说出去的。我求求你放了我吧！你要多少钱，我都可以给你。如果剧组的人发现我不见了，他们就会找来的。你要多少钱，我都可以给你。求求你放我走吧！你放我走吧！我求求你了，你别碰我！放开我！让立宪尝尝鲜，他尝完了，我也得尝尝。这立哥的女人，要不咱别碰了吧。